哈喽，大家好，我是胖树君。今天呢，咱们来讲音效。然后在讲音效之前呢，咱们可以将咱们这个就是之前已经做过的东西来进行一个梳理的一个就是排除。你看，我这里已经给梳理好了，就是咱们把哪些做过的东西呢，都给它标记一下。然后开关门咱们做过了，升降尾翼做过了，开关灯已经做了，然后方向盘转动做了，还有这些东西没有做，以方便咱们更好的规划咱们制作的一个前后顺序和制作一个周期的一个控制。那么今天呢，咱们为了后面你看这有好多加音效的地方。那么为了咱们后面呢不重复的进行这个操作，咱们今天来讲音效，把音效先给它加进来。然后这里呢，我已经把这个音效导入了新建两个文件夹吧，一个主文件夹是音效，然后里面有常规的音效，然后这里面是碰撞的音效然后这些音效是可以用文字的导入进来直接拖进来就可以，也不用设置什么。然后导入进来之后呢，咱们再新建一个文件夹，叫音效，音效处理，音效处理，嗯，然后在音效处理这里面，右键新建一个音效衰减，这个用中文就可以，音效衰减，然后再右键这里创建一个SOUND CUE 的这个东西这个是用来调节音效的，就让蓝图让代码更方便的去读取音效，加快计算速度，你可以理解为嗯，这个直接关门，咱们每一个都需要设置一个这个东西然后这里是一个关门，然后咱们双击打开这个，在这里面拖入关门拖入关门，然后把咱们刚才创建的音效衰减从这里选择，把它直接连接直接连接就可以了。你在这里面还可以对音效进行二次调节，看到吗？这里有什么随机衰减延迟之类的东西还有什么成人对话分支具体看你们的需求看你们的需求。然后咱这里呢，就是直接给它连上就可以，咱这里直接给它连上就可以，不对音效进行进一步的设置。然后在音效衰减这里面，这个呢就是咱们音效的这个衰减的一个范围。衰减是什么意思呢？我这样，咱们把这个给它拖进来，拖进来之后，你看到这有一个大的框，一个小的框，对吧？咱们调节这个内外部，看到吧？这是外部，它就变小了外部400，内部200，外部200。这样就是你在每一层，你现在站在圈外头，你听不见这个声音，然后你站在圈里头，就能听见小部分的声音。站在中间这里就是最大声音这是控制一个音效的一个衰减程度的就是越来越小。玩过 DDC 的应该都知道衰减什么意思然后咱们把这个先删除，保存一下咱们刚才调节的这个数值。然后其他的也都是像这样一个像关门这样设置，把它们所有的都设置一遍然后现在呢，我已经把这些都在这里面设置完了。然后引擎的这个低中高档的这个车速呢没有设置，然后这个碰撞没有设置，因为这个呢是咱们需要单独设置的咱们把这个还是右键新建直接复制也行然后给它几个引擎叫什么呃引擎车速声音引擎车速声音。因为咱们不同的档位、不同的车速，它有不同的声音，对吧？然后把这个先断开连接，把它改成低速，这是低速，然后勾选这里的循环，因为咱们是需要循环播放的这段音效，对吧？然后复制两个，把它改成中速，这个是高速。然后咱们在它这里有一个连续调试器这里连续调试器，把它们也复制三个复制三个。把它们都连上，
连上之后，这里有一个按参数交叉淡化把它拖出来，加一个输入，然后咱们把它们也连上，然后这样把它们整理一下，然后选择按参数交叉淡化啊，在这里面输入一个，你给它起一个名字就，咱们给它叫引擎车速音频啊，就叫中文就可以，中文就可以。然后这个开始淡入参数开始时和淡出开始时呢，开始和结束这个参数值开始和结束就是指你这个汽车的这个，一会儿咱们给它设置之后，它指的是你汽车的这个引擎转速达到多少，达到多少，然后开始播放，哪一段的声音，哪一段声音。那咱们这里，第一个是低速，低速对吧？低速咱们来给它调一个，单入开始时，嗯，这样给它来一个100开始，然后结束，300结束。然后这里咱们看一下咱们引擎一共是多少转儿，这个需要咱们根据咱们慢慢的这个，就是咱们这不同的效果，你想达到什么样的效果，慢慢的去调试啊，一次一次的去试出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效果。这里800，最高是4500，那么在高速这里把它拉下来，在这个0就是这个啊，一是中速，然后2是高速啊，然后咱们在这里把高速这里开始是咱们4500到高速啊，4500到高速啊，不是4000吧，4000就到高速，然后4500淡入结束啊，这里淡出开始4500，就是咱们在4000的时候，转速达到4000的时候开始播放高速的音频啊，然后达到4500的时候就是结束它这个达到4500的时候就让它持续的播放持续的播放。然后中速咱们达到低速咱们这里给它来一个500到800吧，这里来一个2000到2500，2000到2500。先这样给它保存一下，先给它保存一下，然后咱们然后现在咱们把它们把这些音频的加入到咱们这个汽车蓝图里，让它生效。然后咱们现在首先加入到咱们这个刹车这里，在刹车这里，咱们如果需要它播放音效，通常直接在后面直接播放音效2D，选择比如说选择咱们刹车音效。这个时候呢，你在点击刹车的时候啊，它就会播放这个音效了。然后咱们可以先来测试一下，看吧，我们直接点击，看吧。虽然它播放，但是它是因为它这个是连续触发的，所以会出现这种情况，那么这个时候咱们就需要对它进行一个控制了，咱们需要先来一个分支。用分支来判断它是因为它是多次触发嘛，先用它来判断一下，判断它当前的这个速度，ABS 先绝对值一下，是不是大于300？就是说，如果它大于300，你再让它有这个音效，因为咱们这个刹车音效它这个声音比较大嘛，像是那种急刹的感觉，然后生成音效，2D 啊，生成音效2D 之后，提升为变量，把它提升为变量，这里给它改个名叫刹车音效。
然后把这个刹车音效拖出来，获取，获取之后，你右键它，这里有一个转换为有效的这一 T，这个就是判断，咱们在它再进行第二次判断，这里判断它里面有没有东西，就是它是不是已经生成了啊？如果没有，你再让它生成，这里改成刹车啊，刹车音效。啊，如果有的话呢，就不用管它，就不生成了啊。这里也是，如果它速度不到300，哎，它就不往后走了，就不播放这个音效了。那么通常咱们需要它，就是咱们松开刹车的时候，立马就停，对吧？立马这个音效就停，不要让它再继续播放了啊，不然就会出现，咱们可以看一下啊，也不够300。我已经松手了，但是它还是持续的播放完了，对吧？这个是不科学的，它需要咱们松手松开空格键的时候立马就停。那么这时候就是在它后面直接连一个啊，不对，获取到还是转化为 AET，先让它判断这里面是不是有，如果有则让它停止。如果这里面就是它现在是有这个音效，有音效证明什么？证明它现在正在播放，对吧？正在播放，然后让它停止，停止之后，咱们可以把这个清空，咱连上之后不连它就清空了，现在就没有了啊。咱们现在可以来测试一下啊，一会儿我再设置这个 UI 这个开启啊，看吧，松手就没有，松手就停，对吧？这个就是咱们要达到的一个效果，要达到一个效果。然后接下来呢，咱们把开关门的音频这里给它做了啊，为了因为开关门4个都是重复的嘛，咱们直接给它右键自定义事件啊，播放开门音效，复制粘贴一个啊，播放关门音效，然后这里直接生成音效2D，选择开门音效，然后把它提升为变量啊，刚才我这里已经测试了一遍，所以我直接把它拖出来，它连上，然后底下这里是一样的，这里改成关门啊，关门音效，把它连上。也没有变量的就把它提升为变量就可以了。然后播放。这个节点的这个播放底下这数值控制它这个偏移量的啊，就是播放声音的这个偏移量。然后咱们在这里开门的时候，刚一开始就让它播放开门音效，然后在播放完成的时候，来进行一个判断。判断的作用是什么呢？是判断它是不是关门。关门它应该 z 轴等于0，对吧？z 轴等于0，咱们把它这里把它蹬出来，然后拆分，这里有一个 z 轴，是不是等于0？在它等于0的时候，为是来播放关门音效，对吧？然后其他的也是一样的设置方式，咱们这样直接把这个给它复制下去，然后把这个节点给它换一下，右前门 z 轴，然后左后门 z 轴，右后门 z 轴，然后这里给它加上这个播放开门音效。
然后咱们来测试一下，编译保存。哎，哪里出错了？啊，这里出错，这里没有连上啊，把它连上，编译保存，然后咱们测试一下。嗯，啊，是不是又哪里没有连啊？这里没有连，把它们没有连的都连上啊。来，再测试一下。嗯，现在就 OK 了，现在就 OK 了，对吧？咱们把它关掉啊。接下来咱们再看看哪个音效，咱们先把它整理一下吧，把它们这样打个组，然后呃开关门这里就做好了。然后这两个是音效的，播放开关门音效，随做随整理啊，咱们这个蓝图，不然的话后面很难找的，后面很难找的。这样拉平，拉平，拉平。这个你直接拖动整个一个框就能拖动它整个的啊。把这个拉下来，这就是开关门的。然后看看咱们这里是什么，开关后备箱的，对吧？开关后备箱的，开关后备箱、开关引擎盖、升降尾翼，把它们的音效也给它加上。然后方法呢，都跟这个开关门是一样的啊。然后现在呢，我已经把这个所有的这些音频，让我给它都连在一起啊，音频都设置完了，把所有音频都设置完了。如果说咱们不需要那么多变量，你可以像我这样直接生成之后连接播放就可以啊。然后这里把它改个名字，直接叫播放音效吧。播放音效咱们都在一个大框里面，然后把这些啊，咱们把这几个拖到这头儿，这些往下拖，我们把它整理一下。然后在设置的时候呢，唯一不同的地方就是，咱们这个开关后备箱和开关引擎盖儿，这里使用的是 Y 轴啊，使用的是 Y 轴归零来进行判断的。然后尾翼这里，咱们这个因为降尾翼的它是一个持续的音效啊，咱们不能在就是播放结束之后再给它播放，它不是一个短暂音效，它是一个长音效。所以咱们要在一开始的时候就让它播放这个降尾翼的音效啊，降尾翼的音效。然后咱们把这里也打个组，叫开关后备箱尾翼啊，给它打个组。然后这两个咱们看一下，开关灯再打个组，开关车灯。然后呢，这样咱们就看起来就比较规矩了，对吧？虽然组比较长啊，组比较多。然后咱们看一下还有哪些咱们是没有设置了啊，没有设置音效的。刹车音效设置了，点火的音效和汽车点火的音效、喇叭的音效，然后车载音乐的音效啊，这些东西咱还没有设置，对吧？啊，咱们接下来来给它设置一下，先把这些简单的东西咱们先给它加上，像车载音乐的一个音效，车载音乐音效，咱们首先在 UI 这里，它点击时，然后给它来一个播放音乐，播放音乐，然后调用。编译保存到汽车蓝图这里面啊，在这里加一个
播放音乐，然后呢，咱们这里创建一个自定义事件，播放音乐，拉出来调取播放音乐。这个时候咱们就可以通过咱们这个把它拖下来到这里吧，这里直接生成音效2D，就是咱们这个是肖邦是吧？肖邦也许车载音乐，我改的名字叫车载音乐，然后这样直接播放。然后呢，他们还需要让它有一个，这个需要一个变量啊，给它提升一个变量，给这变量改个名字，车载音乐。这个呢，因为咱们是在 UI 上有一个开启，有一个停止，所以咱们要给它一个 FLIP 啊，就是点击第一次和第二次。第一次的时候让它播放，第二次的时候让它判断咱们这个车载音乐是否有效，就是说是否它里头有东西在播放的啊。如果说有，则让它停止，停止音频啊。然后没有的话就不用管了啊，没有的话就不用管了。有的话停止播放之后，还需要把这个设置为空啊。没有也给它再设一遍为空啊。然后咱们来测试一下，看到吧？有声音，再点击它就停止了，再点击就停止了。然后如果你们觉得它这个音效的跟这个咱们这个开关门啊，或者说升降尾翼它不太匹配，就比如说像看到它还有一点儿，你可以通过或对音效的调整啊，或者说对咱们这个偏移，就是后面这里哪儿去了？播放啊，在这里对这个偏移调整，或者说对咱们这个时间轴的调整啊，都可以。你可以把时间轴，因为我这个音效当时做的时候是按时间轴来算的，按时间轴来算，所以我设的都是1秒啊。你们可以把它改成1秒啊，就匹配了，就匹配了。但是这样开门的话，开关门之类的东西啊，会有点慢，会有点慢。那可以看到现在呢，我已经给它都改完了，这个改这个时间轴，把时间轴都改成1秒了。现在就匹配了，知道吧？现在就匹配了，因为当时我做这个音效的时候就按1秒来做的啊。然后接下来咱们把这个呃喇叭的这个也给它跟音乐设置是一样的啊，咱们也给它设置一下，直接复制下来啊，喇叭声，播放喇叭声到这里，下一个播放喇叭声，另一事件，播放播放喇叭声，这样。然后制作方式呢，跟播放音乐是一模一样的啊，一模一样。咱们可以直接把播放音乐的这个给它复制下来，把这里改成喇叭声，然后把这个变量删除掉，提升为变量，改个名字，喇叭声，这样。
获取，然后转换为连接，有效的话停止，要把它设为空，这样就 OK 了。然后没有也让它设为空，这个整理一下，好，把它们打个组。建议保存一下，看看生没生效。嗯，有一点问题，因为喇叭声呢它比较短，音乐呢播放完了之后你再点，还需要再点击2下才能切换到播放。那么如果这样，咱们这样给它设置一下，如果无效，直接让它再生成一遍，这样这个也是一样的设置啊。然后咱们拿喇叭声测试一遍就行了，因为肖邦的夜曲那个时长呢比较长，这样看到吧？现在就可以了啊，不对，选错了，拉错了，不是从这儿拉出来，是从这儿拉出来啊，无效的情况下，把这个清除掉。无效的情况下就不用让它设为空了，不用让它设为空了，因为无效的其实它本来就是空的。好，没有问题，没有问题。这样的话，就是咱们在第一次点击的时候，它会生成音效，然后第二次点击的时候，它会判断这里是不是有。那么如果有，则给它清除啊，停止后清除。然后如果没有，证明它已经播放完了，让它再播放一次啊，让它再播放一次。然后其他的像之前这里是直接的播放这个音效，然后和直接的关闭音效。然后下节课呢，咱们进行汽车启动和 UI 取消显示，因为咱们现在这样的启动的话，你还没有，你看咱们在有 UI 的时候也能让它运动啊，不是一个静态展示，咱们需要在它运动的时候，这个 UI 是消失掉的，然后咱们可以点击这里启动啊，还有汽车的一个拆分啊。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赞、投币、收藏您的3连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那么非常感谢您的观看，咱们下期再见。